阮大婶要做早点的时啊，因若食米粉汤，还是豆腐脑，拢一定有掺卤肉汤。十年前就早点收起无做啊，过无偌久啊，过有师兄招我去华联做志工啦。第一天睡哦，讲啊足大声的，啊，搁我有时啊，挂挂个会点开啊，喘气才停起，啊，因就足着惊，啊，在地下抄枕头哦，连要换罐哩，换连要换鸡啊，啊，铁棍起，啊，搁足关心的，讲叫我转去，讲着去，互医生看啦，爱手术啦，啊，有诶思想是讲叫我讲拄啊食素啦，啊，我转啊毋知，即讲甲师弟讲拄啊来食素。无食素食之前哦，会生高啦，啊，佮有痛风啦。啊，即摆食素食了吼，痛风拢袂无痛啊，也免注射了啊。啊，腹肚嘛较消去啊，较无遐大个啊。啊，睏的吼，较袂讲遐大声啦。对，环保车去再环保。在环保倒车袂忝啦，所以我足欢喜。做环保倒车吼，身体较好啦，较无毛病啦。出来做一阵，就甲遐个思想斗阵哦，大家拢食好个，啊，做阵身体嘛较健康啦。所以无做真无彩安尼，拢爱做一阵。